我记得我那个是有个小想法，我想去再认识点儿的同学啊那些，因为考艺考的底子真的不撇嘛，嘎。你们说这儿还有啥子生意可以做？这个学校哈都整垮了，你看嘛，这么几栋楼的一个点儿学校，拿给我们收了。这儿的前身哈是个职业学校，可能因为确实不得好景气嘛，后头就改成了那种艺考的那种培训学校。这个才资格的是一个烧钱的，没有之一。但是为了娃娃没得法。那个是啥子？那儿的几个字？女生宿舍。你们原来最想去的地方？我原来往里面供的时候呢，有宿管的把我拖到起，今天呢没哪个拖我进去瞧一眼。神秘的女生宿舍，哎，干干净净的嘎。我说实话哈，像他这些床啊这些，还是比较拽实。躺个我上去呢，还是在躺得动的。女生宿舍相比男生宿舍是要干净一些，还是小。你比方说，这娃娃些现在在读书哈，是最辛苦的，顶的压力就也是在最大的。如果说我以后的娃儿哈，我会让他健康快乐的去成长，不要再想太多。没有大胆的猜测，就做不出伟大的发现牛顿。我说你们看到这个，真的这有没有那种岁月的那种感觉？你来说啊，我们原来在读书的时候是基本都是在这种，慢慢的就是一股那种回忆杀的那种的感觉，然后再看到操场上面那些，原来那个是在读书的时候，嘎，下了课就打点篮球，去耍下帅，晓得嘛？耍啥个绕啊？这个起来再绕上去，是为了啥子嘛？其实屁用没得，晓得嘛？就是为了去寻点那些女娃子来瞧下你，来看下你啊，点那些，或者是在读书的时候有哪个在女娃子给你买了瓶水过来，哇，简直轰动惨哈！这个发吧点还是在有点大哈。我觉得我去跑过在几圈的话，可能还是要瘦过1-2斤的哦。这个学校里面呢也没啥子收的，我们收啥子？就收点空调，跟它里面一些在废旧啊那些，你看嘛，在那儿裹。我在想啊，以后这个学校哈开不起走了又这咋办呢？我有一个大胆的人在想法哈，搞一个那种大型的密室在逃脱，因为这些废旧的点学校很有那种在代入感。我要带你们去看下男生宿舍，大致的看一下嘛，来，去门儿扯来了，你看，男生宿舍哈，就比女生宿舍还楼一些，别个这儿呢还是在少了的，看看。唉，时光一去不再复啊！那个是喊我在读书的时候呢，我也踩牛那儿去了。那个是喊我再好好生看下，我才看烦了。这个是再回来看呢，又恼火了。你看嘛，这儿就是他们的舞蹈室，他们在考艺考，压腿啊那些，在这儿压。我看我甩得上去不？哎呀，算了，不要丢人现眼了，甩不上去。这儿里面呢，就是他们的琴房，在揣着在梦想的一群人在后头练。其实这儿在学校呢大规模垮的原因是现在的人口红利越来越少了，时代在在变。你的学校这儿再大，你没得学生来读，也是等于圈圈。我走到这儿呢，我就觉得那些亮亮些手偷的东西，晓得不？我那是嘴巴有点臭，晓得不嘛？他平时给我偷的时候，我就要杵他点几句。我说你多挖点吧，你手不要偷嘛。你们如果说你们要开食堂啊那些的这些凳子，你们如果有需要再拿过去狠划分。这儿呢就是课桌椅些，它一共呢有200多套，是这种一张一张的，一张桌子一个板凳。如果说有需要这些的，确实是在比较偏远的地方的，你跟我说一声，我能够尽我一份力，我就去尽我一份力。对于很细的人来说，这个是真的很有用，因为读书这个东西哈，是很多地方唯一的一个出路，你必须读，你不读，你可能你这辈子都走不出那个地方。我呢，我还是深有体会的，也是从下面一点儿没有靠到哪个一步步出来的嘛。我晓得这些东西的一些在重要性，所以说如果说你们有需要的，一定跟我说呀，我尽量的我去尽自己的一份力。我要给你们再简单的提了下这个学校的变迁史啊，因为第一，关于在艺培这儿这一块来说哈，确实逐步的好多人去走这根路了。其二呢，学校说实话确实太老化了，就是说在艺考这一块哈，他们的家庭底子哈都是不差这个的。如果说你的硬件设施太撇了太差的话，别个不会去选择到你的这个学校来
救助，所以说就这个样子的，他们把这个学校退了，换了个更好、更大的地方去开。这个市场呢是有的，但是你要做这个市场，第一，你要有人脉关系；其二，最重要一点，你必须要有能人，低于了1-2000个，你靠这个事情根本就靠不起这。他们跟我说的，他们学校一个开支1年都是几百个大，所以说你普通人是开不起走这个在学校的，也不要去眼红别个挣了几期在几把那些。据我所晓得近几年开学校的基本都是在负重前行，所以说去往以后走，以我们所认知里面那些在传统的在吃片儿的事情，可能会不去存在，必须要去变动。就跟在读书一样，我前说你人为啥子要去读书才有出路？因为你必须要不断的学习，不断的成长，你才有机会。开年有我陪伴10亿，我为你守住底线。我们下期故事再见。